啊，我们再看念老这些这个注解下面所说的悔怒、嗔恚、愤怒三毒之也，一时成心造成小恨，但是这个小恨呢，冤冤相报，无有一时，没完没了啊，生生世世缠缚住啊，苦不堪言。啊，怨憎常会，互相杀害，愈演愈烈。古人后世转句制成大愿，大家要想知道这个事情，《安史全书》印光大师介绍，学佛的人一定要看。他认为中国最近100年第一部好书，印光大师评判的最好的一部书，讲因果报应，讲得透彻。啊，文昌帝君胤祉文一开头，文昌帝君17世做士大夫，他说出这17世的冤冤相报，就是此地的这几句话，最初是一时成心，造成小恨，然后就冤冤相报，没完没了。啊，最后怨憎常会，互相杀害，愈演愈烈。啊，还算总算是读书人。遇到佛菩萨，把这个事实真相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怨恨心放下了，啊，就升到天道啊！啊，在文昌帝君。啊，古人后世转句制成大愿，这是事实真相。所以大愿怎么成就，从小愿接下来，如何化解，从小愿化解，不给人结怨。啊，人跟我结怨，我不跟他结怨，就没报复。啊，他给我罪受，我就受，甘心情愿受，没有报复的心，这个账就了了，就戒掉了。啊，绝不干杀死，